特曼，你有勇气和杰顿战斗吗？哈哈哈哈哈哈！别急躁，香秀树。什么意思？第2代杰顿是装备着精良武器的怪兽，鲁莽出击的话，就会像我一样失败的。那我该怎么办？怎么了？快变啊！像古代罗马拳斗士那样，在这个广场上决斗死了，也是光荣的。遠く離れて地球に